是的，主播，大家从画面中可以看到，美国赌城拉斯维加斯在当地15号是出现厚厚的沙尘暴，驾驶开车在高速公路上能见度可说是非常的低，前方车辆就像是进入异世界一样，会直接消失在黄沙之中。那另外在奥克拉荷马州一样是遭遇沙尘暴袭击，因为能见度太低，在54号洲际公路上还发生一起10辆车子连环追撞的意外。那画面上可以看到，所有的车是撞成一团，还有轿车的车尾几乎被撞毁。根据当地媒体报道呢，这起车祸不幸酿成至少1死。随后，奥克拉荷马州交通部是宣布54号洲际公路从德州到堪萨斯州之间的路段全部暂时关闭。中西部有沙尘暴，北达科他州从周2到周3之间呢是被暴风雪袭击。Central U.S. Two distinctly different storm systems, both creating havoc where they travel. You can almost track this first initial storm system as it moves across the upper Midwest, bringing blizzard conditions over western Minnesota and parts of the Dakotas. 当局说有上百辆车子是受困在高速公路上，明尼苏达州也是一样的情况，许多车辆被大雪所困，在公路上等待救援。以上是美国极端气候的最新消息。想扩大国际视野，掌握趋势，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